将要混合的东西放到桶子里面，盖上盖子，打开电源开关，机器即运转。设定时间控制 ，S 是秒 ，N 是分 ，H 是小时。我们先设定两秒，打开时间控制，时间到，机器停止运转。关掉电源开关，打开盖子，将料倒出来。